有时候我会变得莫名的沉默，飘来的雨润了光影，总有人问我到底在幻想什么，笑的表情，空的眼睛。我想起夏日午后森林里飞舞的精灵，闪着光的羽翼，我听得大海深处传来美人鱼的歌，着迷的声音。明天答辩，然后今天还在排练，很烦呀，很烦呀，只抽那么一点的时间。我明天如果答辩告诉我，就是那个吧。我是因为我是不是？好的，好的。你们明天几点那个答辩？2点。那你们昨天几点钟睡？昨天没睡，不是。昨天睡了5个小时吗？对了，跟我差不多，我也没睡觉，因为我什么也没搞。不行，妹。答辩，加油！你这个我们没写。加油！对不起，我把钥匙给你带来了。然后用他的稿，我的中文记得给我打个码，我的英文也记得给我打个码。